台股的焦点一起来关心高股息的 ETF 换股潮，现在已经到来了，包含了人气标的元大高股息0056，还有权益台湾精选高息00919等在内，到底会新纳入哪些高殖利率的个股呢？现在已经引发市场关注了。至于在台股方面，周日台股是持续走弱，跳空开低之后，虽然几度有翻红，但中场的时候仍旧是下跌了200点，收在21336点，而成交金额回升来到是3116亿元。台股5月以来快速反弹，回到高档震荡，大盘经历回档，殖利率上升，吸引部分投资人转向高股息 ETF， 而近期超过11档高股息 ETF 展开换股潮，牵动将近1.8兆元资金，市场也高度关注哪些高殖利率个股会入选。过去没有在高股息行列的，像这个鸿海或广达，那其实这一段时间的获利。股利表现都不错啊，只是股价修正过后，反而出现了这个高殖利率的现象。除了纯科技的高股息 ETF 之外，似乎大家不约而同都把这个航运股纳进来。还有分析师也点出，本次换股金融股值得留意。虽然寿险型金控受到汇损压力，但是去年金融股获利强劲，今年配息状况也很理想，吸引外资持续回头加码。分析师看好本次换股潮，加上股东会行情加持，高殖利率个股短线成为资金焦点。不过也提醒，想布局高股息 ETF 的投资人，由于成分股题材五花八门，个股基本面的优劣更为重要。想跟进相关个股，则要留意 ETF 换股，看的是去年的殖利率，接下来基本面能否持续支撑才是关键。换股的过程当中，基本上。可能除息的时间还没有来到。假设说它因为换股而有一波的涨势的话，可能你可以考虑先短线的拔档，然后去留意说这个后续它的一个填息的空间，或者是在除息之前，也许还有一些震荡的过程。比如说现在大盘在整理的过程当中，你在找低减介入。而这波高股息 ETF 换股对大盘是否带来利多？分析师则认为换股并非新的资金进场，因此影响有限，需要观察投资人是否将股息持续投入，才是台股能否续涨的重点。记者赖贝金、詹明化台北采访报道。